这种植物通常生长在水沟旁，如果你遇到了就不妨认识一下，它叫酸膜叶蓼，也叫水蓼、辣蓼、柳叶蓼、酸溜溜、水胡椒等多种别名。由于它自带辣味，是一种比辣椒还要辣的植物。它全株的特点就是每片叶子上都有明显的新月形斑纹，所以非常好辨认。它是蓼科蓼属一年生草本，村里的老先生很喜欢采摘回来，清洗干净后切小段晒干保存。你那也有这种植物吗？